叔叔用品快递大拆箱。Hello 啊，宝智们，今天又是一期绝好物分享。第一个是坤坤鼠家的纳凉沙，它是这种精选的大颗山楂子做的，鼠鼠不会有误食风险，手感是冰冰凉凉的，几乎没有粉尘，里面还搭配了吸水脂粒和薰衣草，这样既能保持笼内干燥，还能有一股大自然的花香。继续拆下一个快递，同样夏天能用的果木力垫料，主要最近老刷到核桃沙和玉米沙出事的，我就在疯狂的找安全的夏季垫料，也准备把用过的夏季垫料出一篇用后感视频。这款垫料用手紧握是不扎的，它用的是土耳其杨树种，木片都很干净，没有烂木头，也没什么粉尘，准备给我家妹妹用上，好看又好玩。不放心其他垫料的，可以试试这个。这箱里还有一个五谷磨牙碗，我买的时候就猜到了，我家属肯定很喜欢，因为它就是用鼠鼠爱吃的五谷做成的，里面还有能下火的花草。一晚上，我家属就把碗的形状给我啃出来，然后就是他家很经典的磁吸躲避物，磁吸力挺强。刚给布丁换上，他就跑进去开始疯狂造我了，看来是很满意。我也能经常想看就看到它了，毕竟它一天23个小时都是在窝里睡觉。接下来是回购的蓝天白云的营养糊糊，蓝莓味的，我家属都很喜欢。雪球生了宝宝，不肯离开宝宝半步出去吃东西，我只能给它搓成糊糊丸子，吊着营养。家里有瘦鼠鼠的也可以试试，长肉的同时还能增加免疫力。同样回购的他家羊奶薯条，它不是那种挤出来特别稀的薯条，挤出来鼠鼠能直接当面条嗦了，幼鼠、孕鼠、老年鼠都可以吃。里面是由10多种专业配比的食材加羊奶粉做的，还添加了益生菌，长肉的同时还能呵护鼠鼠肠胃。然后是他家的金丝熊粮，之前我家大小鼠都爱吃他家经典款的，据说 PO 的食材更多，等经典款吃完了试试这个。接着拆铁野新家的木薯沙，我比较爱用矿砂，我觉得矿砂的触感更能让鼠鼠感知到，但矿砂又容易粘底，我就会拿木薯沙掺着一起用，就不粘底还很好结团。没想到铁野新和我一样聪明，把矿砂好结团、木薯沙不粘底的优点结合在了一起，出了这个混合木薯沙。鼠鼠也喜欢在这种有颗粒感的地方尿尿，试用完感觉还是很不错的。然后就是回购的爱心辅食饼，它在我家鼠妈生宝宝的时候可是帮到我大忙了。我家鼠妈前4天宁愿不吃不喝也不离开她的宝宝，做的辅食又怕它打翻伤到小鼠，这个辅食饼就很方便，既不会伤害到小崽，又给鼠妈补充了营养。下一个，这是给鼠子们补充蛋白质的冻干蜂蜜虫，感觉面包虫它们都不爱吃了，应该是吃腻了，换个口味给它们吃，还都挺喜欢的。这个会是什么呢？全是好胜家的零食，菊花丝，用来给鼠子们下火。磨牙饼干，有时候我会一鼠给一个，笼子里的磨牙产品用腻了，就会开始啃笼子，得换点新鲜的啃。接着拆，是给拆家队买的磨牙玩具，树枝木墩已经满足不了他们了，再不买点磨牙的，我的笼子就该报废了。之前买过布卡星的许愿池已经啃没了，这次换了个又能玩又能啃的，下面还能放点零食让他们去探索。上面的颜色是天然果蔬粉上色，鼠鼠们啃起来比较放心。下一个，马上端午节要到了，给鼠子买了点粽子，毕竟鼠生短短2-3年，1年1次的节日仪式感安排一下还是挺有意义的。它用鼠鼠爱吃的多种谷物和多维蔬果加羊奶粉和鸡肉做成，一个菠菜味，一个蝶豆花味。先让鼠妈尝一下，一会功夫小崽崽们就闻到味道来了，幸福感拉满。拆，大家不要像我这样拆快递全漏了。一生一宠家的烘焙粮是真的便宜，10块出头就能买这么一袋，之前买的少说也要20-31包。自从我发现把烘焙粮拌混合粮里吃，鼠鼠嘎嘎长肉后，我看见好的就想买回来试试。别看它便宜，它是把鼠鼠所需的30多种营养打碎了，低温烘焙成这样的颗粒，每一粒都有菜有肉，里面还加了磷、虾油和鱼油，能滋养鼠鼠毛发，推荐大家试试。继续拆，这个小云团是看很多博主拿它玩得很开心，我也想买来试试，确实很好玩。虽然我们平时也不会拿起鼠鼠尿团使劲踩。总结一下就是结团速度快，成团很牢固，不容易被鼠鼠扒拉碎。剩下的尿砂可以继续用，大大节约了尿砂用量。还买了2瓶除臭喷雾，天气热了，家里鼠也多了，得备上2瓶没事喷喷，除了除味，还能预防细菌和螨虫跳蚤啥的。接着拆，我家荷兰猪一直吃邦尼和爱宝的粮，相对来说它更爱吃邦尼的。看到他家还有金丝熊粮，给鼠仔们也买了1包。它是德国兽医协会唯一认证的鼠粮，主打一个天然零添加，科学配比。有条件的宝子可以买这款，没条件的可以像我一样和其他粮配着吃。最后一个是布卡星家新出的65G 大书包，
好，一看价格，二话没说就买。安装很方便，直角设计很省空间，15厘米厚的底盘，后铺垫料就很好看。这里还设计了一个小盖子，可以方便我们观察和投喂鼠鼠。前开门很宽敞，他家这个笼子很有质感，非常结实抗造，空间比60的也大了很多。还想看什么？评论区告诉我。